这一台空调来了6波清洗师傅，都说洗不了，这怎么回事啊？啊，不就是有点高吗？3.8米啊，咱能搞定啊！因为我平时带的梯子，我都是收起来一点的。我如果全部拉开的话，我这个人字状态是2.9米啊，它这个3.8米，我站在上面是能够到的啊。咱们看这台空调有多脏啊！我的妈，这个翅片上全部都是那个军团菌那些鼻涕啊，黏黏糊糊的，我都不敢用手摸啊。这个角度咱们能展示一下它有多高了。这遮蔽膜都直接整了2张啊，接力的用啊。然后咱们现在洗正面翅片，因为我这一手拍摄啊，一手洗，所以说咱们洗上半截还有洗这个后水槽的视频啊，咱都是拍不了的啊。咱们用那个头戴式那个摄影的吧，它因为那个光线差了之后，它拍的特别的不清楚啊，我就先放弃了，先不用了啊。有一些东西咱们是拍不到的，但是放心啊，不管是上面还是后水槽，我都是洗的。然后这个风轮这儿，我都有点尴尬了啊！我当时拍的时候，我以为拍上了，但实际上是一种待机状态啊，没拍上，最脏的那段没拍上啊。这是水槽，这个水槽需要双手去洗啊，所以咱们只能展示一下水槽没洗的时候有多脏啊，洗的时候是2只手搞的啊，就没有办法给大家看了。然后这就是咱们剩下需要在外边洗的部分啊，这你看看这滤网啊，这老板说之前找人洗过一次，我的个这多少年前洗的呀？我不知道，我感觉这最起码得有6、7年没洗过啊。咱们清洗完的效果大家看一下啊，这非常的干净啊，是不是恢复到原厂的那个洁净度了啊？不管是翅片、风轮，对吧？而且咱们做的这些保护工作也是相当到位啊。现在这个滤网看到没，一下子能看到翅片了，这样的通风状态，它的风量就比较正常了，它的制冷效果就非常的好啊。咱们现在把咱的这个防护要撤下来了，这层遮蔽膜啊起到非常非常大的作用，因为要想把它洗干净，你必须要用高压去洗，拿蒸汽啊没有任何作用啊，兄弟们啊，不要去迷恋那个东西，也不要贪便宜去找那些东西啊，那些人啊就是拿蒸汽给你瞎胡弄啊，没有任何作用。这下边是第2层这个不是遮蔽膜，有了这2层遮蔽膜，这下边的电视柜一点都不带湿的